这3 Model Y 的车子啊，刚刚过质保，现在9万公里的一个里程啊，发现什么问题啊？开颠簸路段时候，后面有哒啦的异响，在过质保之前，在4S店检查过，说这个没任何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刚刚这个车子进行检查一来，发现后面的我们的两脚以及我们的这脚基本上已经换完了。 也不知道4S店是故意没检查出来了，还是说检查出来没跟车主说呢？也有可能是刚过质保就坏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反正现在是坏掉了。这车基本上9万公里左右啊，或者说您没过质保7、8万公里是一定得去4S店检查一下，这胶带有没有问题啊？这么整一整，把胶带换完，加上一些底盘准备随便都你要你收你个3、4千块钱，还是挺贵的。如果说你的车子还没过质保，赶快去服务中心检查一下底盘有没有问题啊。 这3 Model Y 的车子啊，刚刚过质保，现在9万公里的一个里程啊，发现什么问题啊？开颠簸路段时候，后面有哒啦的异响，在过质保之前，在4S店检查过，说这个没任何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刚刚这个车子进行检查一来，发现后面的我们的两脚以及我们的这脚基本上已经换完了。 也不知道4S店是故意没检查出来了，还是说检查出来没跟车主说呢？也有可能是刚过质保就坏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反正现在是坏掉了。这车基本上9万公里左右啊，或者说您没过质保7、8万公里是一定得去4S店检查一下，这胶带有没有问题啊？这么整一整，把胶带换完，加上一些底盘准备随便都你要你收你个3、4千块钱，还是挺贵的。如果说你的车子还没过质保，赶快去服务中心检查一下底盘有没有问题啊。 这3 Model Y 的车子啊，刚刚过质保，现在9万公里的一个里程啊，发现什么问题啊？开颠簸路段时候，后面有哒啦的异响，在过质保之前，在4S店检查过，说这个没任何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刚刚这个车子进行检查一来，发现后面的我们的两脚以及我们的这脚基本上已经换完了。
也不知道四 S 店是故意没检查出来了，还是说检查出来没跟车主说呢？也有可能是刚过质保就坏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反正现在是坏掉了。这基本上9万公里左右啊，或者说您没过质保7、8万公里是一定得去4S店检查一下这胶带有没有问题啊。这么整一整，把胶带换完，加上一些底盘准备随便东西，要你收你个3、4千块钱，还是挺贵的。如果说你的车子还没过质保，赶快去服务中心检查一下底盘有没有问题啊。3 Model Y 的车子啊，刚刚过质保，现在9万公里的一个里程啊，发现什么问题啊？开颠簸路段时候，后面有哒啦哒啦的异响。在过质保车呀，在4S店检查过，说这个没任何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刚刚这个车子进行了检查呢，发现后面的我们的两脚以及我们的这脚基本上已经坏完了。也不知道4S店是故意没检查出来了，还是说检查出来没跟车主说呢？也有可能是刚过质保就坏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反正现在是坏掉了。这基本上9万公里左右啊，或者说您没过质保7、8万公里是一定得去4S店检查一下这胶带有没有问题啊。这么整一整，把胶带换完，加上一些底盘准备随便东西，要你收你个3、4千块钱，还是挺贵的。如果说你的车子还没过质保，赶快去服务中心检查一下底盘有没有问题啊。6级也这样。